体坛的最新消息，被称为日本最强投手的山本优生，今年挑战大联盟，各队都在积极的争取他。而就在稍早呢，山本优生已经确定了要加盟洛杉矶道奇队，跟大谷翔平来强强联手。好，这两大日本棒球明星就要合体了。根据美国媒体指出，山本优生签下了一张12年3.25亿美金，相当于台币有101亿的合约。那么这份合约以投手来说，是大联盟史上最长的合约了，12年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